做一个芝士红薯夹心肉排，这个名字听起来就很高级的样子。首先把红薯切块，让我给它蒸熟一下，用这个实验来处理一下肉。这种冻肉去油脂是真难剪呢，感觉像是在给鸭子做手术，剪得我人都麻了。休息一下，带大家来看一下哈尔滨的雾凇。哈尔滨火了之后就开始天降美景，难道这就是老天赏饭吃？好的，风景里欣赏完了，继续回来干活了。把准备好的肉放进绞肉机搅碎，搅成这种细腻一捏能成团的状态就可以了。盛出来备用，我们就可以去做红薯夹心了。这一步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就把刚才蒸好的红薯放进绞肉机里，给它搅碎搅成泥就可以了。这个颜色简直不要太好看，是狗狗可以看到的颜色。然后把它装进裱花袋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开始做肉饼，每个肉团我是揉了15克，然后再用大拇指轻轻给它按成一个饼的形状，再把准备好的红薯泥挤在上面，这红薯夹心就做好了。建议大家挤得多一点，饱满一点，这样烘干缩水之后呢，也能很好看。再用芝士片给它们盖个被，天冷了别着凉。芝士片就是用人能吃的普通芝士片就可以，再撒上一点芝麻点缀一下，立马就变高级起来了。放进烘干箱65度15个小时，一款色香味俱全的芝士红薯夹心肉排就做好了。还不快去做给你家